花180块钱成本做了76份黑芝麻糊炖奶，拉到镇上去售卖，不到半小时卖了228块钱，是怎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我是小肖，今天我打算复刻100万最近广东特别火的糖水黑芝麻炖奶，拉到镇上去卖，看一下今天我多久可以把它卖完。黑芝麻炖奶需要的食材有鸡蛋、牛奶、淡奶油、黑芝麻、白砂糖。现在先把黑芝麻给它清洗一下，再给它炒熟。先把生芝麻给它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的生芝麻给它炒熟。炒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给它捞出来。现在把清洗好的红枣核给它去掉。我现在用后背机给它打成糊，放入黑芝麻、圆糯米、红枣、白砂糖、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打个2分钟就可以了。黑芝麻糊已经打好了，现在我们给它放锅里面去熬一下，给它倒锅里面。现在先开大火慢慢的熬，等一下就给它转小火。熬成这样的话，我们先给它转小火，慢慢的再熬。熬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给它倒到模具里面，每一个放80克，一定要趁热放到模具里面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现在给它放一边，让它冷却。黑芝麻已经做好了，现在的话做奶皮这部分，这是已经打好了蛋清。接下来的话，把牛奶和淡奶油给它放下去，倒入纯牛奶，放入淡奶油，再加入白砂糖，现在给它搅拌均匀。搅拌好的奶给它过筛一下。生活虽然普普通通，但也要乐在其中，要时常心怀着那一份感动。现在往碗里倒入100克的奶皮子，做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给它先放一边备用。盖刷盖子，给它蒸个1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是蒸好的，看一下怎么样。上面一定要记得抛这个保鲜膜，不然这个汽水要进去的。看一下，成功了没？其实等到凉了之后，其实它这个更加硬。它现在的话应该是不错的。试验了4次，终于做成功了。看一下现在的状态，真的非常好。现在已经到了下午6点钟了，马上就要出摊了，味道也非常不错。它这个的话，等到冷却了吃的话，它这个更加硬挺。朋友们如果有想吃的话，可以在家里尝试着做起来。按照我这个方法做的话，100%可以成功。我是实验了4次才做出来的。黑芝麻糊炖奶。黑芝麻糊炖奶。对。多少钱一份？3块。不是很甜，这个都调过的，自己调的。排队啊，需要排队，买的需要排队，一定要排队。2个，也可以放干桂花啊，不要酱也可以。不行，必须排队，要排队。要排队，因为后面都排队。对。在这里面排队有。对。桂花可能更好吃一点，这个酱没那么特别好吃哦，有点清凉的感觉。要加吗？就加桂花还是加这个酱？就加吧。
2份对不对？啊，好，其他的都放对不对？甜它都不是特别甜的。黑芝麻糊炖奶，一个人先给我2份。好。3块钱一份。黑芝麻糊炖奶。需要排队，可以买。都加不？这个是不？加不？那个蜜的话，它属于清爽的，我觉得加点桂花，其实还更好吃一点，我就感觉。黑芝麻糊炖奶。可以少买一点，这个2个，好，可以。这个真的是路上太陡了，它就那个了。2份是吧？黑芝麻糊炖奶有将近快80个的样子，它在路上它就那个了，太陡了。要加不？要加不？好，先给我2份。黑芝麻糊炖奶，黑芝麻糊炖奶，下面是黑芝麻糊，上面是奶。3块钱一份，要排队哦。不排队的话，他们后面有日线。来，不客气。好，上面这个是奶，不是豆腐，阿姨。要吧？蜂蜜和这个。下雨了。我搞个伞，等一下啊。你帮我稍微扶着一点啊。谢谢。我给你盖。几份？啊，1个好是吧？2层1层，每一层应该都差不多的。要撒不？上面还有一层吧，应该。要不拿个袋子给我？像这种就很凝固了，这个就很凝固了。要加不？都要吗？有什么？那个桂花，那个是桂花，那个桂花蜜。这个好难做，看视频可以看。这个奶啊，加了那个鸡蛋清，但是下面是黑芝麻糊，特别容易下面的黑芝麻糊特别容易上来。像有些因为我在路上骑车过来的，所以有些都跳上来了。黑芝麻糊炖奶，6块是吗？对，你可以放冰箱凝固一下再吃，会更加凝固。可以直接吃，就是可能没有那么硬挺，味道是差不多。你要不拿下袋子？分开装。你是2份啊？好。他那个是在路上跳那个上面的黑芝麻跳上来了。好，再给他送1份吧，不要买了，送吧。等一下你拿下袋子不？要不帮我拿个袋子，我给你装。你是2份啊？啊，没有啦。那边还有吗？还有1份送给谁吃了吧？还有1个吧。你们要查，那就没有了。啊，只有这1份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没有了啊。好，要不拿袋。